今天呢，有位哥哥想要看船是怎么停的啊？这个呢就是船的锚，防止浪来了以后啊，这个浪把船打跑。这个是尼罗的卵，运气比较好嘛，这种还是比较少见的。像这种比较小的鱼啊，一般的我都不抓的，放了。这个是海螺，现在海螺的味道特别鲜美。这个是一个螃蟹，但是你看它的钳子多大。发现一个寄居蟹啊，这种小寄居蟹呢很可爱的。哇，这么多的贝壳啊，一个粉色的贝壳，还有这个也是个粉色的，带一点点白，好多好多漂亮的小贝壳呀！你们有喜欢这样的小贝壳吗？如果喜欢的话，给个双击哦，我随机抽取一位幸运观众送他一个。哇，这个是什么呀？感觉好像年代挺久的样子啊，不知道是不是古董。关注我，带你赶海。快手，看见每一种生活。